家好，我是ah-ChuuMa。今天也跟往常一样，阳光明媚，晴空万里，没有一丝云彩。今天我带大家来参观仅靠我自己的钱买的 1B1B condo。我在的这个城市叫 Mission Viejo， 是美国加利福尼亚州呈现下属的一座美丽的城市。Mission Viejo 是1988年建设的，跟我一样大。我是今年四月末买下的这个一室一厅的小 condo， 总面积是478 square feet， 大概是45平方。好了，不多说了，到家了，给大家来参观我在美国买的第一套房子。一打开门就能看到宠物门栏，还有 Miso 是我养的宠伴，下个月就到4岁了。左边是鞋柜，然后是客厅，然后右边这边就是厨房，因为房子小，一眼就能看到全部。那咱们从鞋柜开始看吧。这个鞋柜是在 Amazon 上买的，还有鞋子收纳整理架是打一手的。每天下班一回到家，先把钥匙、钱包放到盘子里，然后用下免洗洗手液，然后再用这个抗菌湿巾擦擦电脑。旁边这个是我在 TJ Maxx 买的装饰品，然后就是我家 Miso 的照片，还有迷你柴犬乐高。这里是厨房，我家橱柜是薄荷蓝，是不是很像 Tiffany 的颜色？这是个围裙，这挂钩是不是很可爱啊？我是在大色买的，很喜欢。然后这个是在 TJ Maxx 买的，又可以挂香蕉又可以放蔬菜的筐子。这旁边是一堆酱，这个是我自己绣的十字绣，看起来还不错吧。这里我用吊钩挂了厨房用的洗碗布，还有洗碗刷。这下面是洗碗机，这里都是厨房常用的东西。第一个抽屉是放了刀，然后第二个抽屉是放了一些一次性的手套，还有一些袋子。之前屋主在这里安装了一个像抽屉一样的东西，所以我就放了一些杯子、碗、盘常用的，还有下面都是保鲜盒。在这个抽屉里算是最常用的东西了，就是碗、筷还有削皮刀。在这下面就存放了醋、油，还有一堆清扫时候用的东西。转身的话就会看到冰箱，而且还是个海尔冰箱。我没想到来到美国还能用上海尔的产品。然后这旁边都是冰箱贴，是我去旅游或者是朋友去旅游然后给我带过来的。这里存放了做饭的时候常用的调料，橄榄油、蚝油、酱油、醋，还有什么麻油之类的。然后这个就是盐、糖，还有我常用的大喜大。
这下面我运用了文件整理夹来放了一些锅还有锅盖。这里就是我的食物储存柜，这里面有很多泡面，还有爆米花，是我最爱吃的。还有下面这里是健康食品，奇亚籽、燕麦等等。这里就存着一些米跟黑豆，然后下面都是 miso 要吃的东西。因为房子不是很大，所以就把电器就放在这上面了。喝完红酒跟 lemonade 以后，尽管在这瓶子蛮好看的，就留着了。这小挂布是在 Urban Outfitter 买的，很喜欢。其实这后面是房子的垫板，就用这个来盖着。这个柜子是在 Target 上买的。这个餐桌是沃尔玛的，质量也不错，也很好看。上面就放了一些干的薰衣草，这是两年前跟朋友就去薰衣草节的时候买的，到现在还有花香。这是人造琴叶，是在 Target 上买的。我想把厨房跟客厅分隔一下，所以就铺了这个地毯，这是在 Wayfair 上买的，当时在打折，才$40而已，颜色也好看，质量也不错。这里是我在我家里最享受的一个角落，我常常坐在这里看看娱乐节目，喝喝咖啡。这个椅子我是在 Overstock 上买的，质量也很好。这个背靠垫是 H&M 的，是不是有点 Gucci 的感觉呢？椅子后面是个灯，然后这个是我朋友从日本给我带过来的柴犬日历，很可爱。这旁边就是 Miso 的窝，这上面都是他的玩具。现在咱们来看我的房间，是不是感觉床很大呀？这是 king size 的，整个房间只有床没别的了。大家有没有发现我家没有沙发跟电视呀？我打算买个投影仪放在这上面，大家如果有个性价比不错的投影仪的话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推荐给我。因为房子的存储空间不是很大，所以我就利用床的下方去放吸尘器跟行李箱。这个床头柜是 IKEA 的，床旁边有个小桌，然后这个照片是我在瑞士的时候去看阿尔卑斯等火车的时候找的，是不是还不错啊？然后这个也是我喝完 lemonade 以后就留了这个瓶子，蛮可爱的。这个粉色的人造 pampas 是在 Urban Outfitter 买的。这边就是我洗脸化妆的地方，
这个毛巾是我去年回国的时候姥姥送给我的，这个小黄鸭是不是很可爱呀？这些抽屉里就放了我的一些化妆品，虽然现在不怎么用了，天天戴口罩。这两个松果是我去 hiking 的时候捡回来的，煮了一下，然后就滴一滴精油上去，就是天然的芳香剂了。这边就是我的护肤品。这里就是我的衣橱了，我的衣服还蛮多的，前面这几个就是我的包包。虽然我的衣服很多，但现在大部分的衣服都穿不下了，因为疫情期间天天吃好喝好也没运动，胖了太多。为了省空间，我在 Amazon 上买了这种钩钩，然后把我的衣服一个一个都钩上去了，很赞的。隔壁就是卫生间，我买了吐水的坐浴器，还不错。我在 Amazon 上买了一个过滤沐浴喷头，这里面是柠檬。我把搓澡巾啊、洗面奶呀、什么都给夹起来了，这样既省空间又干得快。这里就是洗衣机跟烘干机，容量还蛮小的，一次不能洗太多衣服。好了，这样咱们就参观完我买的房子了。是不是跟我们原来想象的那种美国大房子差远了呀？等我有一天搬到那种有后院的大房子的时候，我再给大家拍个真正的 house tour 吧。谢谢大家来看我的 online home tour， 拜拜。